学花滑的运动员多吗？不多，非常少。哦，非常少、啊。对，整个中国花滑队就我自己，我就是中国花滑队。哦。陈露于1976年出生于长春，1990年，我国举办全国花样滑冰比赛，年仅14岁的陈露，在这场比赛中斩获了总冠军。1998年长野冬奥会上，陈露更是凭借一首《梁祝》，让全世界人民都见识到了中国的魅力。赛后，他常归冰面，泪雨滂沱。22岁的他，在那时化蛹为蝶，成为中国花滑第一张名片。哇，好美！3周吗？对 ，Toe Loop 3周。哇！他们都得全场跑。哇！旋转来了。哇！收手，你看就加速了。哇！欢迎陈露老师。Hello， 陈露老师，您拿牌的那九几年的时候，95年，小猪你的时候也就刚出生吧？你出生了吗？我还没有。95年我还没有。你了解那一代的就是冰雪运动员还有花滑选手？没有，所以我就特别想问一下，就是在那个时候的学花滑的运动员多吗？不多，非常少。哦，非常少、啊。对，整个中国花滑队就我自己，我就是中国花滑队。哦，那个时候的中国花滑女单就您自个儿是吗？出国比赛？那个时候呢，我成绩比较突出，所以有很多国际大赛才开始啊，跟中国队发出邀请。可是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没有教练。啊？为什么没有呢？因为在国际惯例上，教练这个赛会方是不负责这个来回的差旅费一切费用，所以他只负责运动员的费用，及他会邀请一个你们国家的裁判员，去打分。所以呢，我们国家这个经济条件那个时候还不是那么好，那没有这笔经费，就只能一个裁判带着我们去比赛了。对弈什么都没有，没有，还对弈呢，教练都没有。然后我到了那儿以后，裁判就开始，他很忙，要打4个组，没时间管您根本。对，然后我就每一天自己一本那个中英双向字典闯天涯，哇，然后去比赛。以前看到冰雪强国啊，一出去比赛很多人啊，这个是让我很羡慕的，因为我经常要自己出去比赛。现在的这个我们的国家也越来越强大了，那么这次北京冬奥会也看到有那么多的这个咱们的运动员啊，在奥运赛场上取得了好的成绩，拿金牌拿奖牌，所以我特别的希望能在我们的冰雪事业的普及上发挥我自己的作用。